假如尺子有段位，你是哪个段位的？软尺。以前大伙用的尺子都是梆硬梆硬的，而我这个就不一样了，尺子不仅软趴趴的，而且还能拉很长，课间我都是把尺子拉到最长，然后在走廊上跟同学乱耍，就像辫子一样。橡皮擦尺，我猜你们的尺子都是只用来画线，我这个不仅可以画线，还能当橡皮擦用。这种可以两用的尺子，擦得也十分干净，一点都不留痕迹。你们有过这种尺子吗？折叠尺，别看这个尺子很短，其实它是一把可以折叠的尺子，本来很短的尺子直接变长一倍，而且收纳也是很节省空间、nice. 上课的时候无聊就拿来玩了。Action, take one, 行不行再拍电影。嘘。镂空尺，像咱这种喜欢做手账的，尺子是必不可少的，而我这个尺子不仅可以画线，还能画各种各样的图案，而且每一个图案都特可爱，用它来做手账真是太棒了。超大尺，平时用的尺子太小一把了，用起来一点都不得劲，所以我网购了一把大了一丢丢的尺子。怎么样，是不是只大了那么一点点？这个尺子画出来的线直接比原来的尺子长了好几倍。以上这几把尺子你们都有哪几款呢？快在评论区告诉我哦。喵。